主料：荸荠肉500克，菠萝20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番茄沙司、白胡椒粉、面粉、淀粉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准备材料：肉切成拇指大的小块，再用刀背条松纤维切好的肉，加盐和胡椒粉腌制10分钟。菠萝切块，调酱汁，按面粉、淀粉等于3:2进行调制。如果有条件，用冰水；没有的话，用冷水也无碍。肉入锅炸熟，捞出沥油，再复炸，加水调番茄沙司，不要太稀。番茄酱汁，锅中底油，倒入炸好的肉块翻炒，加入番茄酱汁和菠萝一起翻几下，肉块挂上汁就一切 OK 啦。烹饪技巧：荸荠肉或夹心肉都行，不过口感是荸荠肉最好吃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